据可能会被操弄，我们当下系的空品是不可能被左右的。我们空气污染不是只有看它的 PM2.5 的指数，还要看它里面的内容物。我们今天来到台中的南仑，其实相较之下，今天的空品算还不错。因为从昨天开始，中火又停了一部机组。眼睛直盯手机 App 上面每分钟刷新的 PM2.5 数值，来自于眼前这两米高的民间检疫测站空气盒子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固定监测的检疫测站空气盒子，当下我们现在量的 PM2.5 的数据是41微米毫克，临近的环保署测站西屯的测站是10微米毫克。不愿被官方数据牵着鼻子走，部分台中居民结合公民团体在自家装起检疫测站，本意是自己的空品自己顾，但这一装却赫然发现惊人数据。空气盒子数据很高，官方的数据都是落差30-40以上，这个是非常常见的。目前全台自主装设的空气盒子2500组，台中就占了近20%用户密度居冠，也反映了台中民怨。抬头眺望天空总是蒙层灰，低头检视环保署的空品监测总是绿色良好等级，却与空气盒子 App 亮起橙色灯号，常态性呈现悬殊数据。东海这边呢，刚好有台中工业区，然后北边呢有科学园区，西边呢有火力发电厂，那又卡在两个条高速公路中间，它里面的空气污染里面除了 PM2.5 以外，还有氮氧化物、硫氧化物，那另外还有臭氧、一氧化碳、二氧化碳。我想这一天啊，会是未来我想台中空污改善会留下一个重要的记录。市长对空污超乐观，因为官方标准先一步替解套铺路。2016年底，空污指标从 PSI 和 PM2.5 双重数值改为 AQI， 表面是整合污染源，实则却悄悄放宽标准。假设今天我们的下午2点钟是超过指标了，但是因为被前面的几个小时、后面的几个小时把它平均掉之后就没有了，所以他们是用这种方式刻意的要去美化他们的这些像是官方的数字。 PM2.5 对人的影响当然是要考虑到人的暴露的时间，国际上他们有时候都是用24小时的平均值，环保署已经用更严格的标准，就是他取半天的权重是0.5，再加最近4小时的权重的零点五的权重，来强化说这个时间空间延续性的问题。不单量测时间拉长 ，PM2.5 数值过去1小时公布一次，超过71微克就紫爆。新版 AQI 值紫爆门槛拉到150微克，空气品质改善无非只是数字上自欺欺人。104年开始哈，它有采用所谓的机器测值乘以0.7的这个数据，所以数据会低估。用这个数据跟人工采样的比对去做校正，才会产生这样的一个回归修正的数值出来。究竟是校正到准确数值，还是下修到官方期望？同一片天空之下，怎能共存两种标准？望见的、嗅闻的、美化得了数字，只怕也难蒙蔽民心。